哎，等一下，你吃晚饭没有啊？我这儿正好还有几个菜，都是我自己做的，挺好吃的。来，你看看，凉了。大厅就有公用的微波炉。 啊、哦！出长差。哦，你女朋友怎么没来送你啊？嗯、呃，可能她忙吧。哦。哎，走了。哦 不用怕，你不就是失恋吗？你上次已经很有经验了，一开始会痛，接着会绝望，没多久就会习惯了。你做得很好，这是一个理智的决定。现在和他分手了，总比以后…… 再接着，别去抢。 北北北北三零，打呀！这墙后面。哎，赵叔啊，什么？我搬回家了？是是是，这这肯定有问题啊！啊，您放心。 我明天一早找工作室找他拍照，那我帮您打听的一清二楚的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，那赵叔再见啊。 Patrick 那边会抓紧时间完成他的设计手稿，争取下周之前做出两套样衣。Tina，你去工作室那边协助他的完成。另外，总部这边要求我们派员去协助接待 Linda、Coco，这件事情交给你吧。Coco，你听到了吗？这两天你就留在公司吧，整理一下给 Linda 看的项目书。 另外，和设计部还有厂子那边的对接也由你负责。好，没问题。散会吧。哎，所以老大也知道了，故意让你去，免得尴尬。羡慕嫉妒恨呐，亲信的待遇就是不一样的。 现在在这个项目组里，你才是老大最最重要的亲信，该羡慕嫉妒恨的应该是我才对吧？嗯，也对。所以我会连你的那一份也加倍努力的啊！啊，这个项目有什么进展呢？我都会及时更新在微信群里，不会让你感觉人品茶凉大。我谢谢你啊，你还真够贴心啊。没办法啊，万一哪天你们又和好了呢？做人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。不可能。Nothing is impossible. 反正我分手那么多回，就没有一次不反复发作、来回折腾的、啊，除非你们不是真爱、嗯。 抓到手了，没事吧？没事。腰带呢？给他腰带出来吧。把这个收窄一点。 从昨天你又来了以后，他整个人都不好。易可，你没事儿吧？没事啊。可我看你中午连半块三明治都没吃完。嗨，我减肥呢。 没事儿，你忙你的，没事儿。就是那个脑子搭错线了，没事儿。我正忙着呢，你非得现在拍吗？脾气那么大呢？不是你说的吗？让我有空就来拍一拍你的工作片段，好剪成纪录片。在这儿，怎么了？神禁又出幺蛾子了？昨天几个时尚大 V 突然间发了微博说。 我看好我跟梅勒这次合作，他们说我之前没有成衣制作的经验，所以这次注定是失败的。这帮孙子，你让卢娜帮我拉个 list，回去我就动手，这好好帮你收拾一下这帮水军。哎，姑娘，谁呀、啊？刘，怎么没让小丁来呢？我听菲菲说，你跟小丁有完、啊、没完了？ 好了吗？ 怎么样？嗯 b r a n 点睛啊！我可以说实话吗？很一般，反而让整个结构失去了平衡。恕我直言，这个培养完全没有达到你 look 上的效果，好像不是你的正常水平和排，我感觉。哎，我觉得还可以啊。 要不先拍个照片，发个令看看。不要了。老大，培养出来了，麻烦您看一下吧。 把调整后的批样发过来了，我觉得效果不太乐观。不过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起伏期，我看你要不要先挑点简单的做做。不行就改成褶皱上衣和不对称裙吧，这些在我的高定系列做的比较熟悉，也不容易出错。行，那你先专心做这两样吧，我们随时保持沟通。Sorry，我努力调整我的状态。 Patrick Plus Amay 这个项目，前面是你，后面是我们 Amay。你要知道，一旦出了问题，死的可是我们俩。这个道理你明白吧？一会儿。 呃，这个，呃，还有这个。哦，好。突然之间心情好了很多，女人们之间的相处还真是神奇。她们明明什么都知道，却什么都不说。好，谢谢啊。咱们走吧。好。 你好，嗯，你来打灯吧。好，来，哎，好了，来我看看，哎你看这打灯效果就不一样啊。那当然了，哎，你是不是往后躲呀？你脸怎么那么小？哪有？我最近瘦了。是对手，是情敌，还是朋友呢？好像是，又好像都不是。 反正今天他们已经向我展露了原本隐藏的一面，那么我又何必去深究他们到底是安慰还是同情呢？就算再没有胃口，我也必须要吃下去，因为甜食不仅能够带来热量，还能带来让人快乐的多巴胺。挺过了今天，明天。 一定会比今天更好，哪怕是多一点点。 你跟他谁先提的分手啊？啊？啊什么呀？你要不说实话，我现在就给徐飞那小子打电话。他提的分手。我说你怎么那么没用啊？这还是我儿子吗？前提是他认为我对他不够好，所以才分手，这是前提。那还差不多。 可是，你心里到底喜不喜欢她呀？我不知道。一开始的时候吧，我觉得分了就分了，我跟她的感情好像还没到那么深的地步。可是这两天呢，我又觉得好像哪儿不对劲。 就好像这里空落落。这是心里话。你喜欢她。去年你跟姓郑那丫头分手，你倒没这样，是吗？ 可能吗？哎，要是不确定的事儿啊，你就去找他，找到他就问明白。想当年，我跟你妈，哪有那么容易啊？哎呀，这有什么不容易的啊？ 他父母都健在吗？都在，在老家呢。这就好办了，他父母都在。呃、哎，就像小说里写的那样，首先我不是他们的大仇家，而且我年轻时候我也没在外边乱搞，你们俩也不是亲兄妹吧？怕<啪>？哎哎，听我说完。而且经济上也没有什么大问题啊。而且我看你们俩三观也挺合适的。既然没什么大问题，不就吵个架吗？ 就当是小情绪。爸，你听我说，能不能听我说。恋爱是两个人的事儿，分手也不能他一个人说了算。我今天不管你是用软的还是硬的，总而言之，试试。这点事儿你要整不明白，别说是我赵双林的儿子，三十多岁人了，不让我省心。